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前两天，应该是两天前，韩国的一个著名的歌星，男歌星，只有27岁，自杀了。自杀的基本原因就是他自己受到忧郁症的困扰，他实在扛不过去了。他觉得生活和名望对于他来讲是个巨大的负担。fans 对他的期待和 fans 对他的评价，他说跟他真实的生活完全是两回事儿，完全是两回事。但是呢，他确实无法解脱，从而自杀。BBC 今天登了文章，摘述了一些他跟他自己的姐姐之间的一些在媒体中的对话，私人信件中的对话。所以也代表他自己深陷其忧郁症。忧郁症就是对自我的，他对自我的现实的环境呢摆脱不了。有着一种概念，他的名望越大，那种周围的环境对他的那种崇拜声越高，他就越忧郁。成名很早，大概2008年就成名，10年前，所以他16、17岁开始出道。他自己既是一个独唱的演员，又是跟了一个，又是有一个五个人组成的一个在韩国很有名的男生的这种合唱团。他自己就像当年张国荣自杀是一样的。那我当时我印象中，在当地一个很有名的这个音乐节目，当时做那种叫什么，有点是深夜 talk 啊，就是晚间的这种音乐节目，他就在跟观众互动，说为什么张国荣自杀。那我当时开车也没事，就打电话进去，我说我认为他自己失去了自己对生命的认识。后来那主持人就听不懂了，说什么意思，什么叫失去对生命的认识。生命中名财和利在他的周围都已经具有了，但是当他对自己失去了一种真正的存在价值的认识的时候，他宁肯消亡自己，说明在现实利益的中的一切欲望的一切不能满足他对生命的追求，但是生命要追求什么他不知道。我说的意思就是一个对生命的认识啊，就是对生命的认识。所以人真正明白的时候是很简单的，复杂，复杂就复杂在每一个具体的人的当事人对自己欲望的追寻。 BBC 有篇报道文章题目这么说，香港01删改64事件解密档案的报道引起了关注。香港01的记者花了一些时间从英国外交部的解密文件中查到了8964当时的英国驻北京的大使发给英国外交部的一些电文。那电文记述了8964当时的一些真实情况。简单说，在电文中，英国驻中国大使从中共国务院的高级官员的那里得到的具体消息，国务院承认在8964被杀的学生和市民和士兵超过10000人，这个数字跟美国国务院在2014年被苹果日报查到的解密资料中的内容是吻合的。当时美国国务院美国政府拿到的数字是10465人，而美国拿到的数字是从戒严部队的军官里线人那儿拿到的。不同的渠道
证明了同一件事情。而在这个香港零一的这篇拿到的报道中还提到，执行屠杀的是当时杨尚昆作为国家主席他的侄子杨白冰的儿子杨振华，27军的军长，从山西调到北京，开着装甲车，他干。他不仅杀了学生，杀了市民，他还杀了在此之前进入到北京城的沈阳军区的人，军人。那些军人没有拿枪。如果这个事情是真的，确实是这样，就佐证了在6号，1989年6月6号、7号、8号，大家看到北京人看到在北京的各个街头，以天安门广场为中心的，包括木樨地、十里铺、建国门外、朝阳，看到了一些军人被打死。不是老百姓打的，27军的人杀的。所以香港零一昨天报道了这个东西，报道完之后他给删了，这个文章给删了。结果今天 BBC 呢说，他不但删了之后，他又把原文改了，改做了更改，他又登上了。那这个故事就多了。文章讲，该报道撤换后略过许多载有原文的细节，删减了许多解放军士兵入城时的具体描述。香港零一网站总编接受众新闻访问时说，撤换文章是因为报道方式的问题。他同时拒绝回应香港零一创办人商人俞平海有没有介入。俞平海同时是多维新闻网的老板啊。被删改的内容，27军在天安门广场执行清场行动，删掉了士兵向学生、平民和没有携带武器的士兵发动了无差别攻击的字眼。原文也指没有武器的士兵和学生被到达现场的军车射杀，后面便改成了中枪。天安门广场的南边有条路叫正义路，那这里面介绍说，他们27军的人曾经答应士兵，答应这些原沈阳军区的没有带枪的士兵和学生顺着正义路向南走，离开广场。但是这些人当走到正义路的时候，两边是27军的军人拿机枪扫射了。正义路离开了广场，那地方是一条北京的老路，很封闭，树木当时很旺盛，就这么回事。原文引述英文报道讲，装甲车多次碾过尸体，并且把他们压成馅饼，但该文字和英文原文在修改后被删掉。所以这是发生在眼前我们看到的，揭秘8964当时天安门广场附近，对老百姓屠杀的一件真实的故事。那这段真实的故事透过不同的渠道验证了这件事情，在当天死伤人数不下10000。海航，英国金融时报，新西兰监管机构阻止海航收购澳新银行子公司。这是新西兰海外投资办公室星期四表示，已经拒绝海航6.6亿新西兰元收购该子公司的提议，理由是无法核实海航的实际控制者。那如果是这样，就等于海航在海外收购遭到了全面的阻击。这是新西兰。那海航在有关所谓他成立的一个基金在这个纽约，那我们没有看到后来他的下文，因为他的很多真正的大股东都转到了纽约所署名的海航的基金会，
可是这个基金会本身呢，却在有关美国注相关法律注册上到现在没下文，啊，而包括纽约州政府都直接表态。而在欧洲，他遭到了欧盟的金融监管机构的调查，在德国遭到了德国银行监管机构调查，在瑞士遭到了瑞士的有关海外投资的监管机构调查。调查的内容都是，到底你们家海航是谁的？到底海航是谁的？到现在，海航的老板一直在死磕。所以我跟大家说的意思就是这样，当一个国家这么大的机构，这么大的买卖，让人们不知道他背后的老板是谁，那就是骗子。骗子可以在这个国家的范围中可以动用这么大的力量，他自己说他的信用评级，他的信用额度可以拿到8000亿。李克强让中央银行印钱，印8000亿，100块钱一张的，你试试。所以有时候想想，中国老百姓苦啊，真苦。但可恨之人呢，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就这样了，他都想不到这是中共的邪恶。哎，这个非常邪门的。所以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原因相当的原因，他在利益上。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